And here we go. 10, 9, 8, 7. RS-25 engines lit. 4, 3, 2, 1. Booster ignition. And liftoff. The crew of Artemis II now bound for the moon. 今天上午，日本时间7点35分，美国的阿尔忒弥斯2号运载火箭发射升空，有4名宇航员乘着这艘宇宙飞船飞向了太空。按照计划，他们将在地球轨道周边运行1天，然后正式飞向月球。这是人类事隔52年之后首次有人类正式飞出地球轨道，同时呢，也是事隔57年之后人类再次飞向月球，所以是非常了不起的壮举想一想1969年，那么美国当时的阿波罗11号登陆月球，当时那个宇航员名字叫做阿姆斯特朗，他当时第一个脚印印在月球的时候他说了一句话 It's one small step for man, one giant leap for mankind. 说这是我的一小步，但是是整个人类的一大步。想一想，多么激动人心，令人心潮澎湃的时代但是那之后呢，美国的这个阿波罗登月计划搞了几次之后就停下来了从此呢，月球跟地球之间的关系呢也相对比较沉寂下来了。这之后的几十年美国也曾经想重新回返月球。我记得美国的总统这布什曾经说过一句话，他叫重返月球，重返未来。言下之意就是登月本身就是人类探索未来世界的一把钥匙。但是由于种种原因都没能成行。但是现如今美国和中国各自有一个雄心勃勃的登月计划。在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我们就来聊一聊美国和中国暗中较劲的登月计划背后的故事说到美国和中国的登月计划的竞争，咱得首先讲一讲当年美苏围绕着登月计划的竞争。大家都知道，二战之后美国和苏联马上就陷入到冷战。冷战过程中间呢，双方实际上都想证明自己制度的优越。当年苏联也不含糊尤其在科技领域在那么10几年左右的时间里头，表现的似乎比美国还要有竞争力，还要有进取心。1957年，人类的第一颗人造卫星就是苏联把它打到天上去了。那么美国紧随其后也打上去1颗但是比苏联晚了3个月。那么1961年，苏联首先把他自己的宇航员加加林送上了太空。那么美国紧随其后呢，也把自己的宇航员送上了太空，晚了20天。1961年的5月份，美国才送上去双方咬得很紧当时大家都想通过就是太空探索来证明自己的制度优越嘛。在这个太空人上天之后呢，美国和苏联都不约而同地把目光对准了月球，就看谁能率先把载人登月这个计划伟大的壮举能够率先实现。于是乎双方拉开架势，就展开了一场差不多将近10年左右的登月计划的竞赛。那这个过程中间呢，这个美国后来就是后发先机，占了上风，而苏联呢，在这个过程中落败了这里头最核心的一个因素呢，就是研究这种大推力火箭过程中间，苏联遇到了瓶颈。当时美国的登月计划阿波罗计划它用土星5号来做运载火箭。这土星5号超级巨大，6700吨呢，那是个庞然大物苏联搞了一个 N1， 跟这个土星5号也差不多。但是这个超级火箭它要求有很多发动机并联，但是这个发动机并联过程中间，苏联在这里头就没搞成功。你这个发动机必须同时点火，同时熄灭结果苏联这 N1 火箭搞了几次，最后都失败了。最终1969年，美国呢是阿波罗11号率先登月成功。这之后呢，苏联呢也就放弃了登月计划那么现如今，中国怎么想起来又搞登月计划呢？这说起来话也有点长其实当时中国呢，人家看苏联1957年搞这个人造卫星的时候，他也眼馋他也想搞但是技术比较落后那个时候苏联也不支持中国了，所以中国的第一颗人造卫星都是在阿姆斯特朗登月成功之后，中国才搞起来的，那跟美苏之间就落后的有点大后来中国的这个宇航技术的飞跃其实要感谢苏联的解体。苏联一解体之后，很多科学家没地儿去了，很多技术都流散了。中国当时就从前苏联的很多地方就搞来了一些科学家在中国
开始研究中国的宇航技术。当然，俄罗斯那时候也衰落的不行了，有很多技术也就卖给中国了啊。所以中国当时搞载人飞行，实际上最开始的技术基本是从前苏联买来的。我还有印象啊，当时中国的载人飞行的那个宇航服，杨利伟穿的宇航服是完完全全从苏联买的，一套是3000万人民币。那么当时前苏联这地区啊，他们没落到什么程度呢？我当年在这个中央电视台，2003年，那杨利伟那神舟5号不上天吗？我们当时就在想，我们怎么参与啊？我们就从这个前苏联这地区啊，请来了一位苏联的宇航员，当然他已经不是俄罗斯人了啊，是中亚那个国家人，我都记不清了。很便宜的价格给他买了张机票，然后给了一点点钱，他就来了。当时就在我们演播室看杨利伟直播呀。那么杨利伟当时从天上转了10几个小时下来的时候，一出舱，整个过程不是现场直播吗？我们那个旁边的演播室里头那宇航员那眼尖呢，那神舟5号那飞船跟他们前苏联的一模一样啊。出来的时候，杨利伟被拽出来之后，杨利伟那嘴唇被磕出血了，他一眼就发现了。他说：“你看到了吗？这杨利伟这个嘴唇被磕出血了，你们这个当时有些问题啊。”事后说是杨利伟有一个程序没做好，好像是耳机啊什么东西，反正没做好，然后把嘴唇给磕破了。但是当时央视在直播的时候有这个画面，后来在重播的时候都给抹掉了，不让大家看呢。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就是当年中国在搞载人飞行的过程中，主要是沿着苏联的路径在行进啊。但是2003年啊，杨利伟这个神舟5号成功之后，那中国的雄心就开始长起来了。所以当时不是有个欧阳自远嘛，就提出来了嫦娥计划，就是要探月，就是要登月。后来这个计划就被批准了。这个计划实际上是一个长程计划，差不多横跨30年。后来这个计划被批准之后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啊，中国因为过去没有搞过，就是这个探月，苏联当时这个探月也没成功嘛，所以中国这个计划就基本上是在自主的基础上啊开始搞研发。它大概分为3个阶段，第一个叫绕，第二个叫落，第3个叫返。嫦娥1号、嫦娥2号基本就是在那绕一圈回来。那么3号和4号呢，就是软着陆。那5号和6号呢，那就在这个地方啊取样品回来。现在5号、6号都完事儿了啊！一转眼儿，这5号、6号完事儿之后呢，美国一开始根本没想到重新登月，因为马斯克呢，人家是想登火星嘛，当然这也是民间计划啊。NASA 呢，其实也没有什么重新登月的计划。但是特朗普上台之后啊，特朗普觉得不对，他说是中国人搞登月，那我们美国人呢？那么我们美国人干什么去了？所以特朗普在第1个任期的时候，就重新要求美国也要搞一个登月计划。Directive I'm signing today will refocus America's space program on human exploration and discovery. It marks an important step in returning American astronauts to the moon for the first time since 1972 for long-term exploration and use. This time, we will not only plant our flag and leave our footprint, we will establish a foundation for an eventual mission to Mars and perhaps someday to many worlds beyond. 而且必须在中国人登月之前登陆上去啊！所以这个阿尔忒弥斯这个计划就重新搬上了舞台。这个阿尔忒弥斯计划啊，就是让波音公司组队，然后好多公司一起参与啊，搞这么一个火箭啊来登月啊。按照这个计划的话，2025年就可以登月了，就抢在中国前面了。但是这个计划呢，实施起来不是特别的顺利啊。为什么呢？因为波音公司啊，它牵头好几家公司一起搞嘛，它效率就比较低。然后呢，阿尔忒弥斯这个1号当时打上去的时候啊，返回来的时候就发现那个返回舱啊被烧灼的超出了预期，那这个是很不得了的事情啊。那你想，你烧灼超出预期的话，如果人在里面的话，那不得了。因为阿尔忒弥斯这1号呢，它当时是一个无人绕月的这个飞行器。到了2号的时候呢，就是一个有人绕月的飞行器，就是今天发射的啊。那么为了解决这阿尔忒弥斯1号出现的问题，那 NASA 一共花了2年左右的时间重新进行论证，所以这中间也是克服了重重困难，就把载入地球的轨道都给变了啊。那阿尔忒弥斯2号呢，实际上也是命运多舛啊，也是推迟了好几次啊。这个过程中间呢，经常出一些技术问题。你比如说2月份的时候，当时本来也要打了嘛，结果搞那个试彩排的时候，把那氢燃料注进去以后，
马上现场就报警了，最后发现那氢罐底下又泄漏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整个这个计划实施的不是特别的顺利啊。但目前美国现在啊，他们是计划在2028年的时候呢，在月球进行登月。那么我们要重新在这里头来讲一讲这几个方面的问题了啊。那就是说，这一次中美这两个国家的登月啊，跟50年前美国那个登月的计划有什么不同呢？很多人都说了，50年前都登过月，那你现在在登月有什么意义呢？这里我就要讲了，目标完全不一样。50年前的美国的登月啊，实际上是跟苏联竞争过程中间一次政治宣示。那美国那次阿波罗登月计划一共送了12名宇航员到月球上啊，也带回来了几百公斤月球的样品。但总体而言，他那次就是跟苏联在比，谁能第一个抢到这个月球上去嘛。在科学方面的这个探索啊，实际上非常有限。但这一次完全不同了。这一次的中美两个国家的登月计划有3大目标。第一个目标就是要用低成本极其可靠的运载火箭，把我们现在的登月舱运到月球上去。那这个跟当年就不一样，当年那是不遗余力啊，下血本啊，举国之力啊，就是要把这几个宇航员送到月球上去嘛。这次这就有很多限定条件了，必须是低成本，必须是极其可靠。你要知道，当年美苏竞争的时候，可靠性都不在乎啊。美国的阿波罗1号在地面搞试验的时候，那几个宇航员当场就死掉了，那电离一发生火灾，是吧？然后后来大家都知道，阿波罗13号那也是个著名的逃命旅程啊。后来还有一个阿波罗，那返回地球的时候，那毒气出来，差点也没死在上面呢。所以那个时候实际上安全性是很差的。所以 NASA 的一个负责人就曾经讲过，当年实际上是运气好啊，没死人呐，相当于坐着一个炸弹去月球啊。但这次不一样了，它的安全性要求极高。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你的要求不一样了，那技术路径也不同了嘛。所以这个是非常不同的。那这个成本低怎么实现呢？大家都知道啊，美国的这一次登月里头有星舰参与嘛，星舰马斯克的星舰1级火箭和2级火箭都可以复用啊。你都可以复用的话，成本不就下来了吗？成本下来，你才可以大规模的到月球去开发，对吧？中国呢，嫦娥计划是用的长征10号，这长征10号呢设计的也是可复用的啊。那么是今年开始首飞，所以只有可复用的火箭才有可能把成本降下来，这是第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美国和中国啊都准备在月球上建立一个长久的太空基地。那这个跟过去就不一样，过去你在那地方待几分钟，待几十分钟，然后你就坐飞船回去了吗？现在要在那个地方要建造一个基地啊，那这是一个特别宏大的工程。这次的嫦娥7号和嫦娥8号，也就是今年和明年试飞的嫦娥计划啊，就带了一些3D 打印技术，准备在月球上试验，用那个3D 打印技术，用月壤来做月球砖。月球砖就是搭建这个月球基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建筑材料嘛。那美国除了要建太空基地以外，还准备在月球轨道上建一个空间站。这空间站将来几十个国家都可以共同使用啊！你想想，这是一个雄心勃勃的庞大计划啊！那这个在月球上如果建立了这个太空站，美国的计划是人可以在那里生活180天。那你想想，180天，你得有足够的生命支持系统啊！你不能让大家在里头种土豆，对不对？这第二个方面。第三个方面，就这一次的登月计划，双方实际上瞄准的，因为准备在月球开发资源。月球有什么资源呢？月球有一种非常重要的资源叫氦三。这氦三呢，这个实际上大家都知道，这个化学元素里头氦的3的同位素嘛啊，这种资源在地球上非常非常少，它是太阳风的产物啊。地球因为有一个大气层，太阳风吹不进来，所以地球上虽然有氦三，但是没有办法当做资源来开发利用。这氦三有什么用呢？大家都知道，现在啊，全世界各个国家都在卯足劲儿在搞这个核聚变，这核聚变也眼看就要到临界值了啊。这核聚变里头非常重要的原料就是氦三。那么这个月球上啊，氦三特别多，就估算月球上的氦三呢，大概有100万吨。这100万吨什么概念呢？啊，大概可以让人类用1万年。如果用氦三来发电的话，100公斤的氦三，如果用核聚变发电，够全世界所有国家的人这个发电量用1年。所以你想想，这个资源非常重要啊！大家都知道，前几天
中国不是在月球上采样回来了吗？采样回来之后，中国的科学家关于海参就做出了一项研究。过去我们不知道月球上的海参呢，它是怎么存在的。中国的科学家发现，月球的海参呢，有一种形态是通过气泡的方式在月壤里头存在的。这种气泡的方式很小，几纳米啊，就在月球的土壤里。过去都觉得月球上这个海参不好开发，但发现了这个情况之后，那就比较容易了，不需要加温到700度了啊，好像把这个土壤怎么粉碎一下啊，然后一收集，海参就可以收集出来了。所以你想想，中美这2个国家这次登月实际上是奔着这个资源去的。你要是能够把海参这个资源从月球运回到地球，大家可以想象一下，那可能会彻底改变地球的能源格局啊。这是中美这2个国家登月的3大目标啊。围绕着目标啊，那技术路径就不一样了。那你想想，你当年为了搞这个阿波罗计划的时候啊，你没有其他目标吗？所以你基本上就是把人送过去再拉回来就行了。这次不一样了，你要求低成本还是高度可靠。那低成本高度可靠怎么办呢？中美这2个国家都选择了几乎相同的技术路径。你想当年土星5号啊，是把轨道舱和这个返回舱用一个土星5号运过去了，那技术就复杂，火箭得造得很大啊。但这一次中国和美国啊，不约而同的都选择了2次运输的方式，一发火箭先打到月球轨道上，轨道舱和登月舱，另外一发火箭呢是返回舱，也就是梦舟飞船嘛。那到那个地方之后，在轨道上跟这个轨道舱交汇，把一个宇航员放到轨道舱上去，然后呢，轨道舱上那个地方呢还有一个登月舱，坐着登月舱到月球上去，2个宇航员啊。登月完了之后，这2个宇航员再从登月舱返回到轨道舱，然后这3个宇航员再返回到梦舟飞船，再回到地球。这是中国的技术路径。美国的技术路径也差不多。阿尔忒尼斯3号，它明年的时候呢，将在地球轨道上演示跟星舰进行合体。也就是说，它的技术路径是阿尔忒尼斯火箭呢，把轨道舱运到月球轨道上去，然后呢，马斯克的星舰飞到月球轨道，跟阿尔忒尼斯的就运过去的那个轨道舱交汇。交汇之后呢，有一个宇航员放到这个轨道舱上去，然后呢，这个星舰落到月球上之后呢，星舰再回到轨道舱上跟这个交汇，然后3名宇航员再回到地球。这个好处呢，就是整个系统的复杂性大大下降了。但是跟过去当年阿波罗11号的时候啊，那个土星5号的系统呢，它已经完全不同了，所以整个这个体系都需要重新验证。当然美国啊，毕竟是美国嘛，人家过去搞过阿波罗11号啊，技术路径呢，人家毕竟比较熟悉，所以你可以看一下美国所采取的这次登月计划啊，它比中国要激进也快。中国呢，整个这次嫦娥计划，它基本上每一次台阶都是2枚发射，比如嫦娥1号和嫦娥2号，它是同一次任务，它要验证一下。嫦娥3号、嫦娥4号基本是同一个任务，要验证一下。那美国就不一样了啊，美国呢，它基本上啊一步就是一个台阶。阿尔忒尼斯1号，它基本就是无人到月球绕一次。阿尔忒尼斯2号今天打上去的啊，它是有人的到月球上绕一次。阿尔忒尼斯3号明年的时候就在地球轨道上跟星舰进行一次汇合。汇合演示什么呢？就是宇航员从星舰上到阿尔忒尼斯的那个轨道舱上去过渡一下，去交接一下，然后紧随其后阿尔忒尼斯4号就正式登月了。所以你看美国它毕竟啊，人家过去家底儿比较厚，所以呢它的这个整个技术步伐啊相对要快速一些啊。那么这里头啊，最近一段时期大家都在预测啊，说美国和中国到底谁会率先登陆月球呢？实际上美国和中国其实也在暗暗较劲呢啊。中国当然说了，他说我们不跟别的国家搞竞赛，我们就是搞我们自己的。其实内心双方都是暗中较劲。按照规划来讲，中国说的是2030年以前，大致上可能就是2030年，如果一切顺利的话。美国原先说的是2025年、2026年，推迟了，现在是2028年。按照规划来讲，美国是肯定比中国是先登陆。为什么双方要抢着在月球上先登陆呢？因为50年前都已经美国登陆过去了嘛，你现在再抢一个先登陆也没大意义，对不对？这里头其实还是一个利益争夺。为什么呢？
这就是着陆场的争夺。因为这一次要在月球上将来要建太空站呢，那你对地点的选择就比较苛刻了啊。月球啊看起来比较大，它整个面积相当于非洲这么大啊。但是现在科学家不约而同地认为啊，适合在月球上降落，也包括在月球上建立太空站的地点只有一处，就是月球的南极。为什么月球的南极这个地方是最佳降落场呢？这就是跟有一个资源非常大的关系了，就是水冰，就是月球上的水资源。过去啊，科学家一直都认为月球上没水啊，你没水的话，你人类要过去的话，你得背水过去啊，背矿泉水过去啊，对吧？你不背矿泉水的话，你到那个地方你没喝的呀。那么后来科学家就发现啊，说月球上好像有水，大家都猜测有水。为什么有水呢？因为月球啊，它有一片永久阴影区。这个永久阴影区就是无论月球怎么转，太阳都照不到。这个区域就在月球的南极的陨石坑里面，面积非常小，月球总面积大概就只有3%到5%，那里头有可能有水冰。那么为了验证这个猜想啊，2009年的时候，美国就往着月球上发射了一个太空船，到那个地方之后呢，就往那个陨石坑里头直接砸下去了。砸下去之后，那陨石坑不就起了很多烟尘呐，物质不就起来了吗？用的质谱仪一探测，里头就是有水，没问题，凿实了。那么有水，那水资源就变成了一个巨大的资源，谁能争夺到水冰？你想想，你的太空基地就在水冰边上，你那个呢，在几十公里之外，那成本高了去了，是吧？所以现在科学家都不约而同地看上了南极附近的有一个陨石坑，这陨石坑里头具有水冰，然后陨石坑底下又比较平坦，又比较适合降落，所以中美2个国家同时都看上了这个陨石坑。而且呢，这个航天界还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啊，谁先降落到这个地方，别的国家的你就不能降在这儿了。为什么不能降在这儿了？因为你这个太空船呢，你降到月球上，那你肯定烟尘呐，这碎石头渣啊就吹起来了嘛。你要保证其他的人家那个太空器的安全，这中间的安全距离至少是几公里，那你到几公里之外去了。所以谁先降落到这个陨石坑，谁就相当于占据了这个最优的资源位置。所以美国和中国现在都竞相想快速的在月球上占领那个位置。这次美国阿尔忒尼斯计划不是绕月吗？中国的嫦娥7号是今年发射，嫦娥8号好像是明年发射。嫦娥7号和嫦娥8号落地点就是南极的这个陨石坑。当然嫦娥7号和嫦娥8号没有人啊，没有人，它无人的，它先降落到这儿，然后据说也要进行水冰的探测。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吗？双方围绕着这个资源本身的争夺啊，那也快进入到白热化了。那么紧接着我们就要问了，那么到底最后谁会先登陆月球呢？这里头现在啊，其中一个非常不确定的因素就是取决于马斯克。这马斯克这个人呢，这原先一直不是想登陆火星吗？那没看上月球啊。但是后来特朗普说，你别登陆火星了，你先把月球搞定。所以马斯克好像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宣布，火星我们暂时不去了，我们先搞月球。那么美国这个计划特别依赖于马斯克这个星舰的计划，因为我们讲了嘛，他最后登月的那个登月舱其实就是马斯克的星舰。但是马斯克的星舰啊，大家都知道啊，他现在自己的星舰啊往天上打，他还停留在探测阶段呢，就是他1级火箭的回收还没成功，2级火箭的回收虽然成功了几次，还没有完全成功。但是美国的登月计划2027年的时候就必须在地球轨道上，星舰就必须跟阿尔忒尼斯的那个轨道舱要汇合交接了。那这个时间是非常紧的，你想现在2026年了，到明年只有1年的时间。这1年的时间，马斯克要试验几个内容。第一项内容就是他自己的星舰要在地球轨道上进行燃料加注，你先打上去一颗，后面再打一颗，这2颗星舰汇在一起，A 星舰往 B 星舰里头加注燃料，加注足够的燃料之后才飞向月球啊，这是一项。第二项就是星舰阿尔忒尼斯发射上去的轨道舱在地球轨道上进行交汇，交汇之后呢，你这个宇航员从这儿穿到那边去，这是模拟在月球轨道上进行的。第3步，按照 NASA 跟马斯克啊这个公司的规划，
他必须在正式载人登月之前，马斯克自己独立完成一次无人登月的计划。也就是说，你自己的星舰要整个把这个载人登月的计划完全搞一次，没有人，你演示一遍，证明这东西可行，然后安全，然后 NASA 才会把载人登月的这个计划正式交给马斯克来完成登月嘛。你想想，这一切都需要在差不多1年多之内的时间里头完成，时间紧任务重啊，这个实际上对马斯克来说挑战是非常大的啊。按照我们对美国这个理解啊，大概率是要推迟1年多，在我看来显然是完不成。所以你想想，28年如果完不成，不就推迟到29年了吗？而中国说的是2030年以前，2030年以前不排除啊，就在2029年了。搞不好双方啊，最后登月的时候啊，就是在差不多同样的时间窗口里头啊，来进行登月计划。所以说也挺好看的啊，跟那个当年美苏太空竞赛一样啊。但我还是想强调一下，这一次中国和美国之间的竞争啊，跟当年苏联跟美国的竞争还是有本质的不同。那次基本就是一个政治层面的意识形态层面的竞争，这一次纯粹就是人类太空探索过程中间的这个竞争。你放眼现在整个全世界啊，有能力投钱进行外太空探索甚至资源开发的，就是中国和美国这2个国家嘛。所以这2个国家啊，无论哪个国家率先完成登月计划，在我看来都是好事儿，因为它这一次的登月跟上次不同，它是真有可能把登月这种太空探索啊，跟惠及我们每一个普通人之间的利益联系在一起。你想想，如果海3这个开发了之后运回地球，地球上的电力可能将来问题就会彻底解决。还你比如说星际旅行啊，过去我们都认为这是不可能想象的未来世界的，但是现在随着星舰这个可复用火箭技术的成熟，那么今后人类到月球旅行这件事情啊，应该说已经不是一个特别遥远的梦了，可能未来20年、30年就可以实现了，而且它是成本是在地球中间很多人可以承担得起的范围之内，那你想想都是非常激动嘛。所以在我看来呢，这一次的竞争不是那种制度之间的你死我活，而是人类共同开启星际大航海时代的开端。所以在我看来，不管是哪个国家，美国也好，中国也好，谁能率先完成这个壮举，我们都应该为他们点赞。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